早安，爸爸。怎么每次乖儿子，每次新的 Vlog 也都更大只了一点？没有吧？我变瘦的呢。真的吗？你变瘦了？对呀、你是年纪变大了吧？第一次来台中机场感到还蛮有模有样的。耶！总招大人，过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好，那就是红军从高雄。没有，他在那里。在那边。睽违半年出游，这趟要去金门。好小哦。这个机场第一次来，超级小。你要剪进去。好可爱的飞机哦，太可爱了吧 ！K。没穿的。对啊，衣衫不整。那我衣衫不整，都有穿好不好？是吗？有啦。刚才他坐你旁边吗？没有。哦，没有。坐后面，斜后方。哦，斜后。阿姨，国民。第一餐吃紫薇斗数餐厅是这样吗？对，紫薇斗数吗？紫薇园庭怎么庭紫园？薇庭院。庭园是一个很有闽南式建筑的餐厅。好羡慕我一开始吃了。客官，马西手游。马西手游，姐姐呀，你是你啊，去个？吃饱啦。美容真的很屌，这有个超大的桌子，然后给我停这样。哦，没有，还要换位置了。这里是莒光楼下面的大庭院。这是一级古迹。3楼这里有一个纪念一个将军叫胡琏的一个纪念馆。现在要走去建功屿，就是摩西分海的地方，这里都沙滩，每天会有一段时间退潮。这里就是个潮间带的地方，很酷。等一下还会有黑面琵郑成功的正面。你推了我2下。好大。这里有好多寝室，主要应该是以前当兵的人说出来这。好热哦！这是碉堡，爬一次给大家看。就会长这个样子，可以从那个洞看出来。嗨，嗨，上来了。嗨，嗨。青草地，明白？鲜乳花生丁，那你不能吃啊？为啥？鲜乳会落腮。啊，只是绕赛吗 ？OK。我还鲜乳花生冰。加你的手机给我。好吃吗？成功的大宝藏。用水冲，不要。可以跟老板换吗？下次换一只。可以跟老板换吗？原来科比买8只是有原因。我要盖买1只，盖早上就不要退了。让他跟我更好。老板满头问号。没关系，录一下，不要啦，不要啦，不可以。你这样会变成咸甜咸甜。不要吃啊，不可以吃吧？不要吃啊，至少不可以吃吧，小姐。不敢看。来吃2只的人有什么感想？我对不起科明，科明对不起。刚才掉地上还想拿起来吃啊？要吃也是他吃啊。出来。
毛泽东奶茶今天没有开，因为它在整修，也不知道这支片剪出来的时候它开了没。宅山坑道，刚刚在金门开车，被一个 Google 导到一个很奇怪的路，千辛万苦终于到达了。哇，它那个是音响哦，吃痛，非常猛。打卡送一瓶美少。听到了，各位。没错，少了。说好的奶茶呢？要问那个，问一下门口。问毛泽东。哦，这里有很多那个发射大炮的东西，好帅哦！好想坐上去玩哦。对啊，臭哎！现在时间4点50，然后它5点关。卫生纸上，就选一边走就好，它两边是一样。它不是。欲望在海水有水道的小水。就在坑道里面，蛮凉的。哦，凉。所以它去跟回的路是一样的。是的。哦，所以我们等一下要爬3层楼回去。Yes, you are smart. 就我爸爸。你可以叫他去游。你游出去，它会涨潮。里面很暗，不知道看不看得清楚。就是一个长长的水道，据说是金门比较热闹的一条街道了，就是很像我们的老街的那种感觉。到贡糖店，哎，还可以玩这个贡糖。博伟，你不是想玩吗？可以啊，你要稍等一下哦。有种到那个大阪买药妆店的感觉。传统台湾药妆店。这里是金门的海边，是慈湖的海岸线的夜景，对面可以看到厦门。啊，要吃牛肉面的吗？结果这个景点竟然是今天停留最久的一个景点。OK 了，灯光秀。因为不会热的。说好灯光秀嘞。但是这里是蛮漂亮的啦。喘口气。第一天晚餐，上好吃广东粥，上肉丸面线。要吃的没办法吃。对，牛肉面原本要吃但没吃到，可能看明后天有没有机会吃到了。大家都很累，等下回民宿开 party。超累，超累，然后回去。嗨起来，各位，嗨起来，嗨起来，要开，嗨起来。住2天的包栋民宿，感觉很不错哎。电动麻将，好赞哦，好赞哦。room tour 一下，第一间房。来哦。好，蓝色的。那习惯草。啊，这是去哪里的？阳台的。对啊。这是要干嘛用的啊？完全看不懂。来，我们现在是分房的环节，剪4个代表。石头。剪刀石头。哦，男生组获胜。来，今天决一死男生组获胜。剪刀石头。赞啊！你没什么好选的啊。就是2、3楼而已。那还要猜吗？看你们要2楼还是3楼而已。石头布。你要2楼还是3楼？2楼还是3楼？2楼还是3楼？好，那我们3楼好了，我们3楼。第2 round， 谁要出去买宵夜？输的4个人出去拒绝人家代表。剪刀石头布。没有。没有。没有。第2天早上 ，Good morning。
现在8点50，今天是大地社系，还有一点怎样？感觉大家都蛮累的样子嘛。就像你喝酒。有这么要力？你确定要这样子喝？今天是吃之旅。其实这里还有一个人喝不完。他把喝酒的习性带来。哦。今天早上第一站来吃北方面食，叫金许园。没事啊，没事。这里不少人。因为餐厅太多人，而且太热了，所以我们移驾回来民宿吃早餐。这里太舒服了，不知道等下出去要多久之后了。对，可能今天就在这里了。这里有没有 Uber Eats 啊？没有。就买这样吃东西。先这样。它的饮料有点淡，饮料还好。馅饼好吃吗？我觉得还不错。馅饼还行，所以可以点食物。这里是湖景头风景区，在外面有一些壁画跟标语。现在天气超级热。就是有一些历史的照片跟一些展示品，类似枪支。这边就是一堆在刺探对岸敌情的刺客。这对面就是厦门，很近，超近的。说不定用手机拍会更。间谍1号，看起来烂烂的。哎，你嘴巴张开，你嘴巴张开。我想这样。没礼貌哎。离刚刚大概3分钟的车程。这里是2口海滩，离厦门又更近了一点。这里有很多防止敌军入侵的那个巨鹿嘛。错对。这里好像有太阳后裔的话。哦，这个。厦门好近。你说这个叫马刺哦？杭波堤。大概就是长这样。然后走进去沙溪堡。沙溪坑道。哎，它烟囱那里还有洞。粗暴言论大可不必。这里有个许愿池，这样。哦，没有爱。有。其实坑道算凉。防空洞。来这边看米克景观。还要被剪掉，并不会。刚刚爬完坑道来嘉年华冰果室，但是因为刚刚上菜的时候忘记拍了，所以拍的时候大家已经吃完了。但蛮好吃的，而且也不算贵，因为现在真的太热了。还有高粱奶茶，在这里还有，其实蛮特别的，我觉得算蛮好喝的。赞，好喝。今天吃3层楼芋头餐厅，最爱吃芋头，先讲个话吧。好吃，好吃。我看你等一下讲不讲得出好吃？很期待，没错，感觉都不错啊。刚才已经吃完冰了，所以我们这趟就不吃冰了。吃的这是什么东西？那个吧，芋泥肉吧？不是，不是啊。好啦，先吃饭啦。是有。笑，好好好。
这是今年2024最新的动物秀。好。好，这可以剪到片尾。